最接近人眼废话，它就在下巴嘛，所以它一定是做视角最好，除非你把 GoPro 连在你的眼睛上，不然最好的视角一定是连在下巴啦。连在头柄的话有几个缺点，我自己是用连在头柄的缺点是它有点太高，所以不太符合骑车的这个视角，你会很明显觉得它的视角偏高，不像在骑车。然后呢，它的风阻在风大或侧风的时候会很明显，尤其如果你骑重车或大车，速度更快的时候，或是你在新竹，看那个风一下来，你真的会有感觉，骑车丢弃在头上会影响到你的整个空气力学。然后你的下巴呢，它第一个视角好嘛，第二个它的收音好，因为它就在你的下巴，所以你的嘴巴一讲出去的话，就可以马上被你的 GoPro 收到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来做这个 GoPro 粘在第一人称视角的安装的步骤的教学。先把这个弧形底座， GoPro 分两种底座嘛，主要一种是平面底座，就是它的下面是平的，一种是曲面底座嘛，就是它的下面是弯的。然后因为安全帽它的前面是弯的嘛，不会有安全帽前面是平的吧，通常，所以前面是弯的话，那你就是要拿弧形底座来符合这个弯曲的安全帽。然后呢，有些安全帽它的前面太尖的话，可能就不太符合这个直接贴上去的方法，你就要自己去买一些 SRAM 的这个 VHB 的胶带去做一些修正。比如说你的前面太尖，你就很在两边再多增加一些厚度，然后让整个这个曲面底座的这个曲面可以更符合安全帽的前端。那像我的这顶安全帽是 Beowulf 的 Green Gold， 它是比较大帽体、比较圆润的这个造型，然后刚好因为我的头比较大，所以才戴这种比较大的帽体。然后它的前面是比较圆润的，所以贴这个弧形底座是刚刚好。你直接把它贴上去，几乎不用什么垫高，它就可以蛮符合它的那个曲面。不过有时候贴上去还是会有点误差，所以我是建议大家还是可以先剪一些 VHB 的胶带来对对看，看看它整个放上去的那个高度跟厚度符不符合。那如果不符合的话，还是要去买一些胶带来贴。然后先不要把它撕开，先把它放上去加组装看看。你确认好之后，用酒精啊什么去脂油把表面的脏污清干净。因为安全帽的前面会有很多的灰尘啊什么油污的，要先把它擦干净，不然它那个胶带会可能一下子就会掉下来。你把它擦得干净一点，它那个接触面积会比较干净，会可以撑得比较久。像我自己这个已经撑了一年半了，都没什么问题，都没有拔下来过。对，所以我是建议大家事前先花多点时间把安全帽清干净，然后事后就可以比较轻松，不用担心它会掉下来。然后它粘性也很强，然后也是防水的，然后夏天也不用担心，温度太高会掉下来，至少目前还没有遇过啦。然后呢，再来你需要的第二个东西就很简单，一个 J 型扣。GoPro 的这个支架有分两种，一种是比较低的这种支架，一种是 J 型扣。顾名思义嘛，看从侧面这个地方看，它是一个有点像一个 J 啦。虽然说它上面没有一个横的，不过它大致上是一个 J 的形状。然后 J 型扣的特点就是它比一般的这个 GoPro 底座的高度调整来的厚一点，所以它可以把这个 GoPro 稍微架离这个曲面底座，然后这个就很刚好符合这个安全帽的特性。所以你只要把它架离之后，你的 GoPro 就可以直接放在你的下巴。然后我自己试过，就是原厂的这个裸壳，就是不装防水壳的情况下是很正常。然后如果你想要换成原厂的防水壳也是非常的 OK， 不会因为什么厚度太厚然后导致它拍摄的角度有什么异样。但是换防水壳你就要注意它的收音就会变差非常多，不过其实 GoPro 本来收音就也没有很好，所以其实也没有什么差。然后换防水壳你会比较安心，因为防水壳它是外框是金属的材质嘛，原厂是比较安全的，副厂可能外框就不是金属，所以我是建议大家买原厂的防水壳。然后如果你想要看防水壳的，应该说潜水壳 GoPro 原厂60米的潜水壳的开箱，你可以看右上角这个资讯卡，有这个Super 60公尺防水壳的开箱。然后呢，语音指令啊什么的放在下巴也是最容易接收到讯号，因为你就是在嘴巴的前面，所以你讲话很容易就可以被 GoPro 收到。但是你真的在录影的时候，因为风切声啊各种因素，你的声音其实不太容易被收到。就像我刚才那支影片，其实我的 GoPro 是用裸框哦，那我讲话算是很大声，但是其实还是收不太到音，因为 GoPro 侦测到前面的风的声音太大，它可能就会关闭其中的几个麦克风。这个可以从 Pro Tools 里面去设定，不过因为就是我想要用自动的设定去让大家看看说，如果有 GoPro 自动判定的话，它的结果会是怎么样子。这个是最简单的轻松的方法，就是直接换电池就好。所以这个方法唯一缺点就是你要比较常换电池，因为它就是装在前面，然后你每次换电池都要拆下来，这是比较麻烦的方法，但是比较安全，然后又比较轻松，然后录出来的画面我也觉得算是最好的。然后以上就是这次的
GoPro 第一人称视角行车记录器视角的简易的教学啊。然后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跟分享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